还好我给我 HUD 这里面啊装了一个 HUD 保护框。如果说我没装这个的话，可能前2天我这里面就碎了啊。前2天我小朋友在车上玩啊，他拿着手机，他腾他往里面撂，我发现了以后，我发现他砸的是我这个 HUD 保护框。如果说我不是装了这个保护框，我里面这块玻璃不就碎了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咱们可以在 HUD 这里装一个这种最新一代的保护框，安装方法非常简单啊，两边都做了静音海绵的处理，这个是一个弧度的设计啊，装上去以后它不会反光，不像之前的老款啊，看没有？就这样一装上去以后，看咱们 HUD 的清晰度啊，简直宛如原厂自带。咱们挂下档看一下啊，看上面的显示。它是一点都不遮挡的，而且的话确实做到了不重影不反光。咱们理想车友，你们把新车提回去以后啊，你们切记 HUD 保护框肯定是提车必备刚需。我给大家放到视频左下角了，你们可以冲一个给我一样的。拜拜。